的，好，那我们再回到课程上面来。好，那这套软体，它拥有一些丰富的，就是帮你写好的一些程式。那像我们现在，我们来做一个叫做蜂鸣器的题目。那我们先回到这个Tinkercad 里面。好，我们先回到这个 Tinkercad 里面。那在这个 Tinkercad 里面之后，我们先把我们上面这些 LED 都先拿掉。那如果老师觉得排得这么辛苦，拿掉有点困扰，我们可以直接把这个线删掉就好。而我们 LED 可以先放着没关系。好，可以先删掉。那我们现在要选择的是一个叫做蜂鸣器的东西，这里有一个压电式蜂鸣器。好，那我们可以将它放置在这里。那其中一只脚接在负极的地方。那一样，我稍微调整一下它的线段。好，没按到，再次把它调整一下线的颜色。好。那另外一条线，我们就接在第8角的位置好了。好，接在第8角的位置。好，像这样子，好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那我们再回到我们的那个，再回到我们的 Arduino 上面。好，那它这边有一个东西叫做音调，那我们可以把它拉出来玩玩看啊，像这个。好，假设我现在想要有一个收咪好了，咪的音，那我们刚刚接在第8角上，我们就按第8。好，就这样就好。那它这个程式就应该是这样就写好了，试试看。然后把我们的程式码贴上。好，各位老师有听到声音吗？没有声音。哦，好，好，那它这样，它就可以去就是编译出你的一个音效。好，那当然，它如果一直响着，其实也蛮吵的，所以我们可以来编写一段那个编写一段音乐。好，那这边有什么音乐好编写？比较简单的。有什么音乐？小蜜蜂是533。好 ，OK， 那就是533是收，然后我们要有一个时间，所以这边有一个时间，应该延迟个先50就好。好，收咪咪是吗？533。收咪咪，然后发蕊蕊嘛。是发2个发蕊蕊。
好，那我们做这样就好。那当然是希望说他响完之后，最后一个音就没声音了，所以这边会有一个叫做停止音调，好，我们可以把它放进来。然后是第8嘛，好像这样，那我们就把一个小蜜蜂的前奏编写完了，然后我们再把它复制起来，然后一样我们就直接贴上。好，播放。有吗？很怪。哦 ，OK， 好。那如果它会一直重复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是放在重复执行这边。那如果我们放在初始化，那个声音呢？哦，没有关掉，不好意思。好，那如果我们放在这个初始化这一边，那它就应该只会执行一次。我们试试看。好，时间太快了。那好，我们再把 delay 拉长一点。300。好，那我们在程式码这边再做一次，我复制。有好，可以再慢一点。好，没关系，这再留给各位老师调整一下。好，那